东北烤洋枪羊蛋，贼香哎，爆满爆满！哎呀，现场传出来耶！阿姨啊，什么是洋枪羊蛋呀？我没吃过。这个吗？对呀，很茶贵。我有看到吗？迷之微笑。会不会很骚呀？对啊。会不会？我现在看你啊，这是羊的，今天可厉害了哈！啊，今天我们就录洋枪羊鞭。羊肉串，羊肉串，快来羊肉串！笑死了。他们家是这种小炉子，原味肉串自己烤，特别带劲儿，炭火的，羊蛋的，必须来点辣。哦呦，它软的糯的绵的呀！羊香整串，洋枪锦鸡饼，土豆鹅蛋，什么玩意？哎呀，哎呀，这谁发明的？无敌了！顿时你碗里的那个土豆都不香了，还配了2个爆炒的小菜，这个是咱东北特别流行的，就是那个豆皮儿啊，包菜，太是那个东北味儿了，也是烤过的，嘎嘎香，必须再整点羊肉串、牛肉串。快是不贵吧？像不像烤串师傅？你说要是关东去卖羊肉串，是不是生意爆好？